黏糊火鸡面配鸡蛋，看能不能吃吧。这是真够黏糊啊。太贵了，火鸡面又来了，今天吃六连包，看能不能吃完。太辣了。放一整瓶酱啊，火鸡面酱配鸡蛋，咱家这火鸡面酱老好吃了。平时吃个包子呀，吃个饺子呀，吃个面条啊，都可以拌这个酱啊，就是拌完了特别有食欲。哎呀，都到了，猜猜我这是多少个鸡蛋？闻见这个味道瞬间就流口水了，再配上咱家的火鸡面，等会儿摆个封面啊，放一整瓶酱的火鸡面，搂一个。
太辣了。火鸡面来了，火鸡面加鸡蛋，老好吃了。太过瘾了，想吃的左下角。